美国总统特朗普上任后，美国方面和台湾方面26号首次在台北举行贸易对话。为何美方高度关切美对台贸易逆差以及台湾开放美猪美牛进口等议题？另外，有美参议员鼓动邀请台湾参与美方主导的军演，这是美国政府哄骗蔡当局以开放美猪进口换取军购的操作手段吗？台湾时事评论员邱毅、蓝轩为您带来深入分析。继台南市长赖清德之后，又有传闻称高雄市长陈菊将接任台行政机构负责人。虽然蔡办一再否认是不实消息，但这样的传闻是否也反映了民进党内一些人的真实意图？台行政团队改组传闻是否也涉及民进党内部县市长选举的卡位战？台湾时事评论员邱毅、蓝轩有独家观察。美国参议院军事委员会当地时间25号举行听证会，就如何让美国海军实现打造一支拥有355艘军舰舰队的目标听取专家意见。为何美国海军急于扩大军舰数量？近来美国拉北约国家频繁举行军演，意图威慑俄罗斯，俄罗斯也同时搞了4场军演反威慑。怎么看目前美俄的军事对峙动作？时事评论员滕建群为您专业解读。海峡新干线，两岸看世界，欢迎您收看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大家好，我是叶心凌。完美好钻六贵福珠宝，本栏目由中国匠心珠宝品牌六贵福提供播出。我们一起来看新闻。27号，国台办新闻发言人马晓光就富士康集团董事长郭台铭宣布在美国投资设厂相关问题回答了记者的提问。富士康集团董事长郭台铭日前在美国白宫宣布，将在威斯康星州投资100亿美元设厂。目前富士康在大陆雇佣约100万名员工，对此有媒体担心富士康响应美国制造会影响大陆员工就业机会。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27号对此应询表示，据了解，富士康集团今年以来继续在大陆扩大投资，原有企业未受影响。马晓光说，广大台商普遍认为大陆经济发展长期向好，台资企业发展前景广阔，同时我们支持台资企业在大陆扎根发展的态度是一贯的、明确的，将继续采取积极措施为台资企业在大陆发展营造有利环境。我们继续来关注台湾方面的新闻。据台湾媒体报道，美国总统特朗普上任后，美国方面和台湾方面26号首次在台北举行贸易对话，美方高度关切对台贸易逆差以及台湾开放美猪美牛进口投资透明化等议题。台湾方面则是响应美对台服务贸易顺差达42亿美元，期盼美方整体考虑台湾方面与美国的产业互补性及整体贸易结构。据报道，这次所谓台美贸易对话定位为技术性会谈，不触及政策性决定，但双方仍会就关切议题表示意见。外界也关切特朗普上任后所谓的台美经贸关系是否有所变动。据了解，在26号的会谈上，美方提出包括台湾开放含莱克多巴胺及瘦肉精美猪进口，开放30月龄以上美牛及内脏进口，投资透明化，药品及医疗器材等议题，多为延续去年所谓台美贸易及投资架构协议中的议题，为美国对台贸易逆差议题是特朗普上任后台湾方面与美国方面新产生的议题。对此，民进党籍民代黄国书表示，面对贸易谈判，台当局将面临艰巨新课题，尤其是美猪议题。过去民进党是所谓在野党，其主张与现在上台后结构性问题不同，绝对会非常棘手。上台后，民进党要考量的不只是价值问题，还有贸易问题以及台湾产业问题，行政单位一定会拿出最好做法。台湾方面当天也向美方说明，美方关切对台贸易逆差133亿美元，这仅仅只是货品贸易，美方应考虑整体双方的贸易上有服务业及制裁权权利金。去年美对台服务业贸易顺差有42亿美元，且美方最在意的农业议题，去年美对台农产品顺差也有30亿美元。台湾方面强调，所谓台美贸易结构健全且互补，虽然美国对台有货品贸易逆差，但金额较小，此为台美产业结构正向发展的结果。就在所谓台美贸易对话展开，岛内舆论担忧台当局是否会以美猪进口为筹码有下一步动作时，美国亲台势力也有新动作。
继美国参议院军事委员会以及众议院日前通过支持美军舰停靠台湾港口的法案后，又有美国参议员抛出所谓台湾安全法案。该法案要求美国军舰经常性造访高雄和台湾其他适合的港口，台湾海军在美国太平洋司令部同意下访问夏威夷和关岛等适合的港口，同时要求美国国防部长邀请台湾参与2018年的环太军演，以及强调空对空作战的红旗军演。另外还就军售问题鼓动重新建立所谓美台年度战略对话等等。事实上，有关美国方面邀请台湾参加环太军演并不是第一次提出。对此，日本外交学者杂志此前有分析提到，这样的邀请只不过是美国国会对台湾的哄骗。相关话题我们来连线台北演播室。贺南，把时间交给你。好，清玲，感谢月华不锈钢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怕生锈用月华。今天来到我们论道台北板块的两位来宾分别是中国文化大学邱毅教授。教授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一位是时事评论员蓝轩小姐。蓝轩小姐你好。贺南好，大家好。在昨天台湾方面和美国方面的贸易对话上面，美方一开始马上就非常明确地提出来说高度关切对于台湾方面的贸易逆差问题，同时再进一步地提出了剩下的三点，分别是开放美猪美牛，还有一个投资透明化，以及什么呢，药品还有医疗器材的进口问题等等等等。好，我们这边要和邱毅教授一起来探讨的就是提到贸易逆差，并且是133亿的贸易逆差，是不是对于美国来讲这是当务之急，必须要解决问题。因为特朗普在选举的时候他已经提出来了，是他认为美国的贸易逆差非常的严重，而美国的贸易逆差影响到他的财政的赤字，影响到他的举债的空间，那么甚至在前几年奥巴马时期还因为举债的问题而造成联邦政府的停摆，那这是非常严重的问题。所以既然特朗普提出来美国利益优先，当然要解决美国贸易逆差的问题，所以当然要跟他所谓的形成美国贸易逆差的几个国家或地区来做谈判，而台湾就是他所指定的一个可能有汇率操纵造成对美国不公平贸易的一个地区嘛。所以这一个对美国的贸易谈判恐怕台湾要承受非常非常大的压力，而这个问题如果没办法解决，如果短期台湾不开放美猪进来，如果台湾不开放美牛跟内商进来，如果台湾不在投资法律松绑，不改善整个贸易逆差的问题，那恐怕台美之间的关系又会生变，这不是蔡英文所承受得起的。因为蔡英文现在好不容易扒住美国，要把美国的大腿抱得紧紧的，可是不解决这个台美经贸的问题，他美国的大腿就抱不住。在台湾的话，昨天进行的是在两方在经贸上面的一个对话，但是呢在美国方面还是有一个信息的，我们要来关注的是由美国参议员抛出了所谓的叫台湾安全法案，认为说美国国防部长是不是可以去邀请台湾来参与环太平洋军演以及红旗军演。但是呢日本媒体此前就有相关的分析提到说，这样子的邀请啊恐怕只不过是对于台湾方面的哄骗。好，我们想请教一下邱毅教授，为什么可以上升到一个哄骗的概念，您的观察是怎样的？1979年美国用所谓的国内法与台湾关系法来作为他与台湾之间非官方性的一个互动与交流，而现在在美国参议院里面的外交委员会又有两个参议员又提出了另外一个美国的国内法，这个美国的国内法叫做台湾安全法。全世界啊，没有一个国家把人家的国家里面的内政两岸的问题然后其中的一兆拿来作为自己的国内法作为立法的标的的，没有，就是美国，这也是美国参议院里面一个怪象。那更引人瞩目的是这一个两个参议员所提出了台湾安全法的内容里面，哦，那就不只是提到美台军舰互停，美国对台军售的正常化了，还包含说建议美国的国防部要邀请台湾参加这个年度的环太平洋军演，以及美国所办的
空对空的红旗军演，甚至还说支持台湾把防务支出提高到3%，连这个都载入内容，甚至还说要把台湾纳入对朝鲜进行经济制裁的一个范畴之内。那很明显的，这个所有的台湾安全法的内容不但干预中国内政，而且很明显的它其实已经抵触了一个中国政策，也违反了中美三个联合公报的内容跟精神，所以是非常严重的。可是你从这里看出来，这两个参议员所提的这个版本会不会像国防授权法一样轻易过关呢？我认为困难度会非常的大，所以日本的媒体才会说了实话嘛。好，相关的话题讨论我们先告一段落，我们要再来关注的是岛内其他方面的消息。据台湾媒体报道，民进党及台南市长赖清德近日再度传出将会接任台行政机构负责人一职的消息，不过他本人以及蔡英文办公室都立刻予以了否认。现在又有消息传出说，台行政团队若是未来改组，高雄市长陈菊将会接任下行政机构负责人的位置。而在另一方面，2018台湾县市长选举即将到来，绿营内部的派系斗争也相当的激烈。我们一起来看，台南市长赖清德和高雄市长陈菊明年底就将卸任，两位绿营政治明星的后续发展选项有限。有分析人士称，眼前合适的职位就只有双北市长及台行政机构负责人。在几次三番传出赖清德将组建台行政团队之后，陈菊也被点名是组建行政团队的人选。至于所谓内阁改组的议策，我们已经多次的说过，目前团队并没有这样的计划。那对于这种没有消息来源的错误的假讯息，那也没有回应的必要。我们也呼吁相关的媒体，遇到类似这样的错误讯息，可以有分辨的能力，来澄清这样的这个视听。而对于外传赖清德将取代现任台行政机构负责人林权来挽救低迷民调，并组成所谓战斗内阁备战2018，民进党籍民代黄伟哲表示，行政机构负责人就像是刹车皮、耗损品，很容易就被取代。他认为，以林权跟蔡英文建立起的长期互信，短期内不会换。除了不时传出行政团队改组的传闻，为争取下届县市长选举提名，近来民进党各派系杀红眼。有民进党内重要幕僚表示，县市长选举是党内派系势力重新盘整的机会，任期届满的县市，谁是接任者，自然就成为各派系争夺的目标。有民进党内人士说，2014年选举，新潮流系拿下6个县市，远比其他派系多。如今台南和高雄的任期都将届满，其他派系当然要进来抢地盘，因此新潮流势必得想办法保持实力，同时也要面对其他派系的卡位。接下来是广告时间，我们先休息一下。欢迎回来，这里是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接下来我们要就民进党内部一些权力上面的博弈啊相关的话题来进行探讨。首先我们有一个问题要来请教一下邱毅教授，就是之前其实关于台南市长赖清德是不是要出来担任台行政机构负责人的消息一直是甚嚣尘上，那么在昨天也就是本周三的这样一个民进党的中常会上面，据传是有某一位的民进党大佬，所谓的大佬，在会上提出来说，这个论资排辈啊，论时间等等等等，也轮不到说赖清德、陈菊比他更合适。好，我们想请教一下教授，就是为什么在民进党内部的话，会不断的有这种消息放出？一会儿是陈菊，一会儿是赖清德，这其中的话有包含怎样蔡英文的一些考量？我们可以这样说了，其实我在你节目里我已经讲过了，民进党内部现在暗潮汹涌，当然他们不好把矛头直接指向蔡英文，所以现在就全部人把箭都射向了蔡英文的挡箭牌，就是林权。所以林权在年底以前要下台，恐怕是势在必行。刚好立法院的临时会开完了，争议的事情前瞻条例啦、年金改革啦，都告一个段落了。那赖清德认为这也是一个比较好的时机，所以这个消息就出来了。可是有人知道赖清德的想法啊，所以一定要把赖清德再锁定到台北市跟新北市。好，那取代赖清德，那一定要一个比赖清德资历更高、威望更高的人啊。
那同样是新潮流，在新潮流地位比赖清德更高，政治资历比赖清德更好的陈菊，如果提出了陈菊，赖清德总不好跟陈菊去抢吧。如果陈菊点头，而且陈菊旁边的人跟了陈菊那么长的时间，他们当然渴望陈菊接行政院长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等于把赖清德排出了行政院长的位置，让赖清德接着下一步就是逼赖清德选新北市。如果选赢了，那很好，成为了蔡英文连任最大的票仓；如果选输了，那正好歼灭了蔡英文目前握他之策的猛虎，那可以一举两得，一石两鸟啊。而陈菊本身因为有中风的问题，年纪也大，身体也不好，很明显的陈菊是不可能在2020年成为蔡英文的一个威胁的。所以这时候如果陈菊来接行政院长的话，赖清德不敢反对，新潮流也不敢反对，而独派的人士基本上因为陈菊长期照顾陈水扁，独派的人也不好反对陈菊，所以陈菊上了就会能够把赖清德逼到墙角。其实我认为所有这些传闻其实就是在对付赖清德的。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是今天台湾联合报上面的一篇文章，我们要和蓝萱小姐一起来探讨。他文章的标题非常明确，点出来说，好，陈菊赖清德任期将会届满，各派系现在叫磨刀霍霍，什么意思呢？接下来新系和非新系面临卡位战。而且底下写出来说，台南啊和高雄现在已经杀红眼了。好，我们要和蓝萱小姐一起来探讨一下，现在虽然到明年的时候才会是初选，是不是现在为了这两个位置，或者说接下来一系列的地方选举的位置，各派系民进党内已经开始杀红眼？这件事情反映出来的是，陈菊跟赖清德尽管他们是新潮流系，而其实新潮流系呢在民进党内向来是一个最大的派系，而且呢这个整军的成绩斐然，治军有这个有道啊，但是他们其实在民进党内非常非常的顾人怨，那过去很少人敢去对新潮流因其风，但是呢从这一次呢一开始就参选者众来看，你可以看得出来新潮流系在民进党内所有的人想要打倒他们呢，共同集结起来呢，然后要反新潮流，这股力量已经跟过去的状况呢今非昔比。那新潮流也非常清楚这一点，所以他过去呢其实只要甘于作为王的身边最重要的力量也就足够了，所以那时候的邱毅人叫做永远的秘书长。但现在其实他们会发现，我今天如果不拥有地方的具体实力，我没有办法在民进党里面这样子一个这么的弱肉强食的激烈环境当中存活，所以呢这样子的一个竞争会非常的残酷。好，我们感谢两位来宾的分析点评，接下来我们把时间还给福州演播室，请您。好的，谢谢台北演播室。完美好钻六贵福珠宝，本栏目由中国匠心珠宝品牌六贵福居民播出。下一节我们将带您关注美国参议院军事委员会当地时间25号举行听证会，就如何让美国海军实现打造一支拥有355艘军舰舰队的目标听取专家意见。为什么美国海军急于扩大军舰的数量？近来美国拉北约国家频繁地举行军演，意图威慑俄罗斯，而俄罗斯也同时搞了4场军演反威慑。怎么看目前美俄的军事对峙动作？时评论员滕建群会有独家分析。这里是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大家好，我是叶庆玲，欢迎您继续收看完美好钻六贵福珠宝，本栏目由中国匠心珠宝品牌六贵福居民播出。想要了解更多更丰富的两岸资讯，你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或搜索关注海峡新干线栏目的官方微信号。下面进入今日重磅环节。据环球网援引美国媒体报道，美国参议院军事委员会当地时间25号举行听证会，就如何让美国海军实现打造一支拥有355艘军舰舰队的目标听取专家的意见。美国军事专家表示，扩大海军舰队规模将向中国和俄罗斯等竞争对手发出一个信号，让他们知道想在海上取胜是不可能的。另外一方面，以美国为首的北约与俄罗斯之间的针锋相对持续进行，多场北约成员国参与的军演先后举行，俄罗斯也不甘示弱，同时举行了4场演习反威慑。
美国媒体报道指出，去年12月，美国海军在一份新的评估报告中要求打造一支拥有355艘军舰的舰队，远高于美国海军现有的276艘军舰。美参议院军事委员会当地时间25号举行的听证会，意在就如何让美国海军打造一支拥有355艘军舰的舰队听取专家们的意见。前美国海军上校、新美国安全中心防务战略与评估项目主任杰瑞·亨特里克斯在听证会上说，355这个数字不是随意提出的，而是代表美国在北大西洋、西太平洋、南中国海、印度洋、北冰洋等8个拥有国家利益的海上地区提供持续存在所需的最低军舰数量。他还表示，中国和俄罗斯试图在公海对美国形成挑战，为阻止未来可能发生的危机，美国海军必须尽快扩大规模，以便让他们确信他们最终在海上取得军事胜利是毫无可能的，因此海军必须在10年内达到355艘军舰的舰队规模才能实现这个目标。报道还提到，参加听证会的一些专家和议员的一个担忧是，美国的对手中国和俄罗斯正在关注美国舰队的年龄以及美国是否有能力在建造新舰艇上花钱。也有分析人士认为，一支拥有355艘舰艇的海军舰队基本上难以负担，也难以实现，因此他们认为提案更多的是一个象征性声明，也就是海军应当在可行的情况下尽快拥有355艘舰艇。此外，在近来俄美关系趋紧的背景下，双方近日都借着军演的方式对外展示肌肉。28号，中俄海上联合2017军演将落下帷幕。引人关注的是，俄罗斯同时举行着4场军事演习，演习地点分别位于布里亚特共和国北高加索地区、里海海域及波罗的海，涵盖多个兵种。与此同时，北约也举行了与俄罗斯针锋相对的军演。20号，保加利亚、罗马尼亚和匈牙利3国境内举行的北约军刀卫士2017军演刚刚结束，来自22个北约成员国及伙伴国的大约25000名军人参演。7月10号到23号，来自美国、乌克兰、格鲁吉亚、罗马尼亚和土耳其的30余艘军舰参加了在乌克兰举行的海上威风2017军演。俄罗斯观点报26号称，格鲁吉亚与北约高贵伙伴2017演习也将于7月30号到8月12号举行。来自8个北约国家和北约伙伴国的近2800名士兵将参加在第比利斯附近军事基地举行的演习。9月，俄罗斯和北约还将各用一场最大军演互相示强。就这话题，我们来请教在北京演播室的时事评论员滕建群先生。在美国参议院军事委员会举行的听证会上，关于美国海军要打造一支拥有355艘军舰的舰队，专家是言之凿凿，表示这个355的数字是有根据的，甚至说中俄企图在公海对美国形成挑战，美国海军要尽快的扩大规模。为什么美国海军急于扩大军舰的数量，而且把中俄两国拉下水来说事儿呢？特朗普入主白宫以后呢，他主要考虑的有两个方面。第一个呢，主要是满足军工集团的这个利益的需要，因为我们都知道现在特朗普支撑他执政的基础呢，除了华尔街大佬们之外呢，更多的军工复合体。所以在2017-2018年的这个国防预算当中呢，美国政府实际上是大幅度提高了军费，这个跟奥巴马期间呢有很大的差别。那么扩军备战呢是特朗普政府的一贯做法。那么从另外一个方面来看的话，按照美国自己的评估，世界目前包括中国、俄罗斯海军的发展比较迅速，对于美国构成了所谓的挑战。那么在当前形势下的话，我想美国不断地扩充自己的海军，包括这个发展新型航母、新型的水面作战舰艇呢，主要还是满足本国的利益需要，同时呢也为跟这个其他国家在世界上争夺海洋霸权呢提供一定的保障。所以扩充海军目前来看的话是一个非常宏伟的计划，但是呢我们都知道美国现在经济不好，而且呢负债累累，它的国债现在已经接近了20万亿美元这样一个水平，它靠什么来制造？而且制造70多艘新型军舰的话，按照每艘20亿美元算的话，所有的费用的话得达到1500到1600亿美元，再加上后续的保障，美国现在拿不出钱来，所以是不是一个画饼充饥的计划还有待观察。
最近啊，美国拉北约国家频繁的举行军演，意图威慑俄罗斯，而俄罗斯呢也是搞了四场军演来反威慑。您怎么看目前美俄的军事对峙动作？美俄如此剑拔弩张，难道不怕擦枪走火吗？从目前来说的话，美俄之间擦枪走火的可能性并不是很大，因为我们都知道，冷战结束以后呢，美国和俄罗斯呢沿用了冷战期间美苏之间的一系列的互动机制，特别是相互通报，比方说你有这个重大的事件之后呢，对方一定要告诉另外一方，美俄军机之间的相遇呢也有这个一定的规则所遵守，所以擦枪走火的可能性不是很大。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样一个格局？特别最近几年我们看到，美国不断地加强跟北约有关国家的军事联系，还有在这个俄罗斯边境一线呢，部署了大量的武器装备。我觉得主要目的有二，第一个呢，就是要鼓动北约国家这个增加军费、扩军备战，因为我们都知道，目前北约现在只有四个国家达到了2014年这个威尔士峰会期间提出来的，要把国民经济收入的2%用于这个军费开支，但现在其他国家的话，确实非常困难，包括德国，包括这个法国都非常不赞成扩军备战这样一个做法，这是一个考虑。通过强调俄罗斯的威胁，那美国的话可以让北约的盟国增加军费，增加这个承担义务的份额，这是一方面。另外一方面呢，我觉得对美国来说的话，不断地把俄罗斯作为对手，这个也是他制定内政和外交的主要依据。我们都知道，我们经常说的一句话就是美国的外交实际上由他敌人所塑造，所以现在的话，俄罗斯已经成了美国公敌，那么把俄罗斯不断地描绘成一种威胁，描绘成一种挑战，可以使美国国内包括军工利集团，包括国会山上的保守势力获得更大的利益。所以不管从内政还是外交来看的话，美国跟俄罗斯之间这种猫和老鼠的对抗呢，应该是一种长期的，因为毕竟双方已经把对方作为对手看待了。好的，谢谢滕建群老师的分析和点评。我们继续关注新闻。首届海峡两岸食品交易会及第四届闽台泉州食品交易会今天上午在福建晋江拉开序幕。本届食交会主展馆 SM 国际会展中心及第二展馆百祥世纪酒店同步开展，展期是3天。本届食品交易会共设4万平方米展览面积，1800个标准展位。除了晋江本土的食品企业，还吸引了美国、泰国、马来西亚、越南、印尼、韩国等10多个国家，以及台湾、香港、澳门等地区的特色食品企业参展，期待引领和推动参会食品企业对接国际先进技术设备，带动中国食品业创新发展、转型升级。另外，本届食品交易会紧扣全国休闲食品制造的上下游产业链，集合了休闲食品成品、食品加工包装机械、食品工艺技术、食品原辅材料及添加剂、动漫品牌授权及包装设计5大类别的全食品产业链名优特产品，集中展示食品行业最新动态、最新技术、最新潮流，为来自世界各地的客商提供国际性、专业化食品产业对接平台。本届食交会期间，组委会还将举办国际食品工艺技术对接会等一系列的配套活动，来为参展商带来更加优质、更多层次的服务，让参展代表们能够期盼而来、满意而归。东南卫视记者黄胜、苏一元晋江报道。好的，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了。想要了解更多更丰富的两岸资讯，你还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或搜索关注海峡新干线栏目的官方微信号。东南卫视台海资讯台节目365天带您直击新闻现场，欢迎您锁定每天中午12点播出的海峡午报和每天晚间22点播出的海峡新干线。感谢您今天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